只有九种成分的洗发水能把头洗干净吗？洗头研究所来了，今天给大家测评一下这个海飞丝的碱，挺多人问过啊，也是2023年它重磅出的一个新品。它有两款啊，手里这款叫净澈控油型，它是说只加了九种有效成分。看看成分表呢还真是啊，你不能说在这个洗发水动辄就是二三十个成分起步的年代啊，这样的产品还真的是非常的另类。那你说成分种类这么少，它到底是好事还是坏事？我觉得要先讲一下为什么现在洗发水的成分这么多，我把它归纳为三点啊，就是凹卖点带小弟盖问题啊。凹卖点很好理解啊，现在市场太卷了啊，总得放几个不明觉厉的成分吧，要不怎么玩？所以现在的开发现状啊，就是不管成分含量是多是少，先放进来再说。那第二个原因呢，什么叫带小弟？就是假如说我要在成分中啊放入这个成分 A， 但这个 A 原料它不是独立存在的啊，它还带了成分 B 和成分 C，B 可能是负责给 A 做乳化的啊 ，C 可能是给 A 做防腐的啊，那你就被迫啊要把它们一起带进来啊，所以这就叫大哥带小弟，甭管你愿不愿意啊。第三个原因啊，就是同样我假如说想用这个原料 A， 我是看中了它的某一个优点啊，但是它含有一些副作用啊，比方说加进来以后啊，会让产品变得太稀啊，或者分层，这时候我就要再加一个原料 B 来解决 A 的这些副作用，有的时候呢还要再整个原料 C 来平衡这个 A 和 B 啊，所以被动的这个成分表呢就变得越来越长了。所以如果说啊，你想做一款产品让成分种类很少，同时呢又要达到挺好的使用效果，就得解决我前面讲的这些难题啊，所以这个就对产品的原料本身提出了更高的要求啊，对技术难度也提出了更高的要求。那我们回头再来看它这九个成分：水两个表活、香精、酸碱调节剂、去屑剂两个、防腐剂、聚酰胺10，可有可无的成分都拿掉了啊，留下的都是必需品。有趣的是呢，你看它包装上啊，对这九个成分的描述，感觉像开了九级美颜啊。防腐剂也写成了水溶盐保质成分、有机保质成分，也真是难为了这个做文案的人啊。这款产品啊，闻起来呢，它是一个比较浓郁的这个椰子味啊，偏甜腻一些。洗起来啊，泡沫比较丰富啊，冲水是一点涩感都没有。吹干以后啊，虽然是乌龟油啊，但是还是挺顺滑的，也有一定的留香。所以这个产品我感觉，如果说对于那种习惯用清洁力很强洗发水的大油头来讲，可能会感觉它清爽度不足啊。但如果说你是个油头，但是油的又不那么的厉害啊，或者说是中性发质，用起来感觉就会更合适一些啊。那你说这个既然成分种类少了啊，它成本是不是也降低了呢？因为事实上它这个价格比以前的海飞丝是更贵了。这个我觉得要分两方面来看啊，一方面呢，它虽然成分种类少了，但是我们剔除水以外的这些有效物的总量它并没有少。同时呢，它用的表活是一个两性表活加羟以及磺酸盐啊，这个比以前海飞丝惯用的那种 AES 表活呢成本会更高，也更温和一些啊，所以贵点呢也正常啊。第二个原因就是我前面讲的技术难度的问题啊，所以技术溢价嘛也可以理解啊，否则谁还愿意搞创新呢？所以我总体觉得这款产品至于现在的洗发水市场来讲还是有一定的突破的啊。换句话说啊，就算别人想去模仿同样九个成分，也不一定能够做出这样的效果出来啊。它还有一款是叫这个水润舒缓型的啊，这个呢就是在这个甜甜的椰子香基础上啊，又多了一点甜甜的苹果香啊，除此以外各方面使用感受是完全一样的。那咱们今天测评就到这里啊，下一期呢给大家来测评一下这个新护理道的头皮生机洗发水。那今天讲的这两个你有用过吗？欢迎到评论区聊聊你的感受，别忘了给强哥来个三连。